叫林万松，我是从小他们3岁开始小儿麻痹。其实从小成长过程，是小孩子比较无忧无虑啦，比较不晓得什么叫小儿麻痹，叫怎么样，还是没有很深的印象。那自从我上了学，开始好像就发现说，好像同学中间会有一种比较异样的眼光来看我们，因为我们毕竟跟他们是不一样的。因为我们走路方式跟他们不一样，甚至有小朋友还会取笑我，所以我那时候小时候那种刺头感很重，就是说变成其实我以前算算内向也对啦，像比较怕，就是比较不会，对，比较不会，但他不能，例如说我看到老师啊，看到一些长辈，我都会怕，就是会有点害怕的那种心理恐惧的感觉啦，就有时候看到老师应该是看到老师，你跟老师说老师好，老师早就好。我会甚至说，看到老师从很久的前面过来，我就看有旁路，我就开始就躲过老师，就尽量不要碰到老师就对了。还有一次很深的印象就是说，我上高年级的时候，变成说我们那个学校就是高年级要带因为我们那有路队嘛。高年级的要带要整路队，带低年级的嘛，比如说5、6年级的，那我带那个1、2、3、4年级的，就跟他们，就我们负责带他们，等他们整齐了，我们到学校去。有一次，因为本身是很怕老师嘛，就要进学校，就刚好有保护老师在门口是吧？就我又怕就忘记跟他说老师早，结果老师说来，这个同学过来。那时候很严格嘛，那时候教育就是过来就赏你一个巴掌，我就开始就怎么讲，就开始印象很深刻，就说以后看老师就不管，也不用很怕，就跟他说老师找老师好就好。从那开始也比较稍微，而且我到5、6年级也碰到一个比较好的老师，就是说像我们1、2年级、3、4年级，像老师看到我们这样上体育课啊，老师说你不用上了，对，好像体谅我们说你不方便嘛，活动也不方便，就说你不用上课。你就在教室里面帮同学们看一些什么书包啊什么的，固定都在。所以说我们上体育课固定的，就是我就固定。老师后来就不用讲，我知道你就上体育课了，他们就开始换衣。以前没有什么换衣服啦，就是穿的就去操场去上课。因为我5年级的时候碰到个老师，对我来讲，我感觉到目前对我来讲那个怎么讲，信心跟各方面，就对于怎么讲，活动就是跟同学那种活动。比较有信心，就说好像叫我名字，来，你也可以来上体育课，就对我来那个信心就蛮大。你说像我们那时候，其实普通运动就是躲避球嘛，带我们出去玩。其实其实我从小对体育类其实也蛮有兴趣，就是蛮有那种，就是很喜欢玩啦。但就是脚这样容易很多不方便嘛。那时候老师就说，你过来，那我会接球我会接球啊，攻击的力道也够，因为我手臂力也有嘛。就当做那个外围人，躲避球是有攻守嘛，我攻是对方的外围嘛，而且我是做帮你左右脚还是右脚那个就是有机会就攻，没有机会就接球马上就是传球嘛，他们就是这样子玩。就那时候跟班级会对就比赛啊，那时候因为我脚不方便嘛，老师说因为有些躲避球规则是说你打到一个人。我们外面人可以进去一个嘛？结果那时候我就说，因为我脚不方便啊，老师说我攻了一个，用旁边人进去啊，就对方那个班级说提出抗议啊，说行这样不行，对不对？我攻游出去，后来我也是这样，打到我就进去了，但是进去很快，因为我跑不快呢，很快就下球打掉就出来了，又跑出来了这样子，这是我小学的过程。那国中、高中，因为那时候也有升学嘛，我是第1届国中生啊。那时候国小是不用考联考嘛。那进入国中之后就开始，因为其实因为我算是比较慢一点念书啊，因为我妈妈就认为说我脚这样嘛，我应该是7岁念书，结果我妈妈说老人家说怕我被欺负怎么样，说你慢一点啊，就是变成8岁念书。是我到国中之后，国中1年级，我还开始在想，自己脚这样，以后要怎么做什么？就是说你要，就是说怎么讲，就是你要开始会思考说，我要做什么工作，以后你怎么养活自己啊？
所以那时候坦白讲，我也蛮认真在念书。开始1、2年开始就分班嘛，后来那有什么就是好班啊、坏班，我记得都是到好班开始念。那时候其实因为我家境也不是很好啊，那时候因为我小时候蛮憧憬、蛮羡慕老师的，所以想本来是想要考师范，那时候叫师专，那叫师范，那叫师专。就2年级的时候我就开始对，我那邻居对面刚好他高1年级嘛，他就也去报进入师专。那我一想，他既然去报，那是国2嘛，我想，我也想要去报师专。结果我就说，你怎样可以借我看吗？结果翻开来，我还记得应该是第13条了，他个别小花币不能考，我就把这条路就把它就是放弃掉了啦，就好好考。那时候想说，考高中、考高职嘛，那时候我考新竹联招了，那时候竹联对。考台中高工，那时候台中高工的高工，我同时有报名。武专那时候不晓得就报，因为我对工科比较没有兴趣，没有报，就考，结果高中就给我考上，没有考好很早就到北发了，就是考新中学啊，就在读新中学念，那练得很辛苦，因为我们乡下就是念念得真的很辛苦，念，后来也没有念得很好啦，这样子，后来大学也有念了大学啊。这样，那大学就你说讲到跳舞动机，延续就是我读大学是读台中的东海，那时候东海是算比较开放的一个校园啊，因为学校也是算一种基督教学校嘛，他对这种活动叫有那种跳舞啊，就很风行，对不对？那时候算很风行，那几乎同学中间啊或者什么，礼拜6空了。就邀几个同学啊，或者邀外校，男女跑去跳，那时候叫跳舞，我不知道是那时候跳，我是关键不晓得，那种跳不是那种国标舞啊，那种我不会讲，就是那种就是类似那种交际舞还是什么，我也不知道清楚啦。就是有时候我们每年我们学校那个圣诞节的时候，我们学校就是有圣诞舞会，那是学校办的在体育馆在办，每年都有，但是我每年几乎都会去看啦，但是我不会跳。但是对那种跳舞有点，想说自己找地方不能跳嘛，就是有点想，如果可以跳多好，有那种想法啦。那当我毕业的时候，我们班上有毕业舞会嘛，那我们是邀另外一个系的同学啊，还物理系的，就建筑系。结果我同学李同学很好意，你知道吗？想毕业留个纪念，或者留个让自己说，有没有我这样跳？既然2个同学拉我下去跳，我说不要，坚持说我不会跳啊，说跳不好看，你别扭，不然就没跳过，结果赶快就离开了。结果他们就很生气，说你还在请你跳还不跳，没给他面子啊，怎么样？就是后来就这样好。后来说接触国标舞，就是有一次我们开属会的那个怎么讲就是会舞大会啦，结果他们也比较早练的，他们有注意国标舞嘛，他们像春兰啊跟那个毕生啊，他就在我们大会里面在跳，我就想起把我那以前的那个梦想，有时候梦想那种就想跳舞那种动机，从明显其实我们也可以跳舞啊，因为我那时候跟毕生很熟啦，他有我们学会，他算我们干部，以前是啊，就跟他讲说，就开始问他，你是什么开始跳的？什么时候跳啊？那时候我刚好是在我在邮局上班啊，因为我想，那时候刚好有那个进修课程，晚上礼拜4刚好有上课嘛，那我就跟他答应他说，等下等我下了，就课程结束6月份我再过来。结果真的结束的时候，第2天没来啊，第2天刚好下雨天，所以呢，现在有点犹豫啦，反正去看一看啦，来看一看。结果就跑进来，就跑过来，跑上来看。现在我的心态只是说想看一看，你知道吗？就本来他现在那边，我就本来没有进来。那老师你知道，他说有没有认识吗？他随时他想来看的。结果他叫我们现在再拿个椅子给我们坐2下下坐2、3下，也没坐多久。不行，我们这没有看的啦，你直接就下来跳。那比手画脚，根本什么在听音乐什么，然后蹦恰搞不清楚啊，就下来跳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后来玩结果蛮好玩的，跳一跳就开始有点兴趣，就跳，现在都跳3年多了。这是我接触舞蹈的过程。
其实跳舞我认为，因为我本身对运动啊，你像目前来讲，我也有，其实我早期的运动是像有念书运动，因为像对我读高中的时候，我会碰到很好的老师，因为体育课就都是很严硬的课程嘛，因为什么打篮球啊，打什么球啊，就我碰到一个老师，他说，你可以打那个软式网球，那时候软式网球，老师叫我打，就是运动就好，不是说比赛啊，练习打。高中他们最因为我们在学校也有游泳池啊，那时候有接触游泳。那时候游泳，其实自己对心态可能也比较怎么讲，应该算比较被动，对不对？不是说怕麻烦，因为游泳，因为那是男校，又没有女生啊。但是那时候其实对自己还有一个自卑啦，因为你一脱裤子下来啊，脚就不一样，看起来就不美观，人家自己就很感觉不美观啦，一个脚大，一个脚小，走路也不好看。我觉得那时候上体育课要穿那个，我们是穿那个黑色的那个，也算一种运动裤而已啊。要换那个要什么，我们都有买，但是我几乎都没有上，体育课我都不上，因为要换衣服那就很麻烦，就没上。就是我看我班上跟我2个、3个小马比我严重，都比较轻微的。就我们3个常常在那就打屁啊，就人家上课，我们就在体育场旁边，就在体育馆的下面旁边就在聊天，顺便看同学，因为我们新竹同学那时候是流动教室嘛，每堂课书包背到就要走了，就不容易，他们没有固定教室，就放一堆，我们就负责看同学的那个书包，就顺便聊天。但是我们刚好住宿舍嘛，其实像下课的时候，或者说假日的时候，一般他们开放的，我们随时都可以去旅，我们都随时没有什么费用，就是随时都可以去旅游，我们去旅游，但是就没有正式体育老师教，但同学会教你，他们教，但是会玩，但是就是一直找不到技巧，就是不会怕水了，会游一口气游，就也会游啦，就游他们10公尺了就起来，然后10公尺起来就不会换气，但是对水就不会怕，就玩，体育嘛。那读大学的话，体育来讲也没怎么打，就打那时候打硬网了，但是也没有人跟人比赛，因为打人打不是很好啊，人家不大喜欢跟你打，要捡球那些，我自己打不。本身对运动其实都蛮喜欢，只是脚这样好，很多不方便的地方。那目前来讲，我是会游泳，等一下有时候会到跟假日，因为平常上课因为上班可能比较忙，就没去。有时候假日礼拜六我跑去远大游泳，以前是在游泳地方都来，以前像什么。像也游过那个什么，以前的我早期的我会游泳是在那个康源，是叫康源，对，康源游泳池，那时候很感谢那时候有那个苗栗早泳费，你知道吗？那时候对我们学会，那时候参加学会嘛，他想让我们常常朋友啊，免费让我们免费入会都不用钱哦，而且那个教练免费教我们一起3个月啊，那时候我觉得那个3个月对我的收获很大，我从那边开始我就不怕水了，后来他慢慢教我什么。水母漂啊，什么换气啊，就从那边就开始换，就学会初步的换气，但是换得很不顺，但是至少会换气。就开始慢慢就自己，后来陆续也有参加，像我们学会也有很多，因为社会资源说有什么让你辅助你啊，让你们去游泳啊，那个学会去请教练啊，像我们像大同啊，那个国小啊，以前的那种清华清池，我们都去学过。慢慢，我们就游泳不会，而且现在我会游，像认为长朋友对游泳对长朋友是很棒的运动。所以那么多种的那个运动，你对哪一种是最有兴趣的？目前，我可以讲是刚开始以前是，后来接触国标之后啊，我现在是最喜欢国标，因为国标比较不会受伤，也比较柔软。而且它有好处，就是我接触国标以后，因为我发现它对我们的脊椎的伸展啊、坐姿的那个，其实对我们脊椎很有帮助，很多动作对我们脊椎是有帮助。其实我们看到的朋友，其实常常跟我们建议他们，看到他们说，你来玩一玩，比如说什么跳，你就来玩，他很多老师会教你一些拉筋的啦，或一些很多伸展的动作啊，其实对常常朋友很有帮助。所以我说他们有常常教。你见他们来，但是一般常常朋友来讲就比较封闭嘛，就因为我其实常常朋友很多，大部分真的很弱势。我是比较幸运的，可以念点书，考上公家，目前在邮局上班，所以还有比较多
休闲的时间就是上下班我就比较没有什么忧虑，小孩子也长大了，就找一些自己的兴趣来玩。其实对运动很，我看目前来讲，游泳其实我每个礼拜一定会去抽一次，去抽2次。那目前来讲，也很感谢我们那个蒋梦妍，他有开个羽球班常常也轮椅羽球我是打站立的。其实我们现在每个礼拜6下午我也有去打羽毛球，但是来讲，应该对我们的手脚这样的话，羽球还是不是很适合。我认为最适合就是轮椅国标，但是游泳最棒，比较对脊椎各方面、膝盖那些比较不会受伤。